Dusa Yoshi Liliana， 大家好，我是 Liliana。 那今天呢， Liliana 要教给大家日常生活当中非常实用的俗语的句子哦。那今天呢，主要教给大家三句。那我们废话不多说，赶紧开始吧。那第一句呢，就是 Les doigts dans le nez 啊， Les doigts dans le nez。 Les doigts 呢，表示手指的意思。 Dans 是一个介词，表示在一个什么样的空间里面啊。Don， 然后 le nez 是啥？是 le nez， 这里是一个鼻子。那 le doigt dans le nez 就是，把手指插到鼻孔里面，字面上是这个意思。但事实呢，它指代的是做某一件事情非常非常的容易的意思。我们举一个例子吧。Il a réussi le bac les doigts dans le nez。那这里réussi表示的是成功，就是考好的意思。那 le bac 就是高考，他高考考得很好啊，他成功的，他高考成功了。容易的像什么呢？就像把手指放在鼻孔里面这么容易的意思。那比如说我最擅长的是，比如说啊，我最擅长的是做饭做菜。那你可能说做饭做菜就像是什么，手指放到那个鼻孔里面这么简单啊。Je fais la cuisine les doigts dans le nez。 Je fais la cuisine les doigts dans le nez。 Les doigts dans le nez 呢，什么时候用呢？反正就是来形容做某件事情很容易，非常容易，容易到就像把手指放到鼻孔这么简单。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所学的第一句俗语。接下来呢，我们要学习第二句俗语，就是avoir la pêche。 那这个 la pêche 就是 pêche， 其实是一种水果，表示桃子的意思。但是呢， avoir la pêche 表示呢充满活力的意思。比如说啊， j'ai la pêche aujourd'hui car j'ai bien dormi hier soir。 j'ai la pêche aujourd'hui car j'ai bien dormi hier soir。那这句话的意思是说，我今天很充满活力，因为昨天晚上我睡得非常好的意思。那这个 avoir 和 la pêche 指代的就是 être en pleine forme， 就是充满活力的意思啊。être en pleine forme 表示力气啊，就是反正就是充满活力的意思。好，接下来呢，我们要学习第三句俗语。这句俗语呢，是我来法国后第一年就发现，很多法国人非常爱用这一句俗语。是什么呢？是 c'est parti mon kiki。 做某件事情之前呢，就是为了鼓励这个人就是去做这件事情，或者是鼓励自己，就说我们开始吧。 c'est parti mon kiki， c'est parti mon kiki。 好，比如说呢， Paul est-ce que tu veux faire des raviolis avec moi？Oui, bien sûr, j'aimerais bien. On y va? C'est parti, mon kiki. C'est parti, mon kiki. 那就说我们开始吧。On y va? 我们开始吧的意思。好，那今天呢，力量教给大家三句日常生活当中非常实用的这样的一个俗语，你学会了吗？喜欢这个视频的话，记得点赞哦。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记得点击铃铛进行订阅哦。想要跟莉莉安的学习法语的话，可以扫描微信二维码，请注明学习法语，就可以加莉莉安的微信了。那我们下次再见啦，阿拉破神，salut。